作者不平则鸣，图片来自网络，欢迎参与文尾延伸话题。美国与伊朗针尖对麦芒，让战争警报再次响彻中东。央视网7月6日报道，针对美国威胁要彻底切断伊朗石油出口的做法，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高级将领考萨里亮出底牌，称如果伊朗的石油出口受到遏制，那么伊朗革命卫队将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包括沙特在内的整个海湾地区的石油也别想出口了。随后，美军中央司令部强硬回应称，已经做好准备，将和全球其他盟友一起确保自由通航和商贸流通。兔子逼急了都咬人，如果特朗普政府仍一意孤行，继续把伊朗往悬崖边逼，往绝路上赶，那德黑兰也豁出去打出这张底牌。众所周知，霍尔木兹海峡是伊朗和阿曼之间的狭窄水道，更是全球石油运输的咽喉要道，每天约有1/3的全球石油消费量由此通过。如果这条全球最重要的石油通道被封锁，世界的经济将瞬间运转不畅，由此引发全球危机。不到万不得已，伊朗不会贸然走出这一步。